去了！哎呀，那也不快点追！你以为我是 Superman 啊？我也是在传的。我也传啊，走了走了。哇！你看什么看？快点！来。陪小老头去海边散步，就跟别的男人去约会，还有说有笑，眼睛还不断的放电，真是风流快活啊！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说呢？我想你对我的背景还不是说很了解吧？我从10岁开始就看心理医生，我是个变态。即使是杀人也不会判死刑的。我有病，所以你认为我今天来这里是干什么的？你怕什么？放心好了，我才舍不得杀你啊！我只不过是想帮你洗洗脸而已啊！快点！好了好了，你先走了。你在叫啊，在叫啊！我让你一辈子都不敢照镜子。Edison， 有什么事我们可以好好谈。哦，你想谈啊？好啊，怎么谈？我知道你在股票市场损失一笔钱，我很想帮你，可是我能力有限。这样吧，我给你3万。3万？你觉得你这张脸就只有价值3万吗？那你想要多少呢？我不敢说啊，谁知道你车子上有没有偷偷装一台摄影机？我一说出来，不就变成敲诈了 ？Edison， 上次那件事，我很抱歉。抱歉？你会觉得很抱歉？不会吧？你不是很想跟我玩吗？那就来玩一玩啊！啊，玩一玩啊！不要！来玩啊！来啊！思婷，思婷，快点跑！思婷，快点跑！来！哇！别跑！别过来！小心！听到没有？如果他被毁容的话，都是你们害的。不要乱来！过来啊！妈，你们走吧，我没事的，我没事。对啊，她长得这么漂亮，我怎么可能伤害她呢？疼她都来不及呢。王八蛋，你去死吧！去死吧！吉婆，你怎么样了？吉婆，记住，我也可以这样对你的。哎，吉婆，你怎么样了啊？哎，都是你，多管闲事，害得我妈这样。走开，走开啊！妈，我送你去医院啊！是谁啊？是谁？那个死王八蛋！他怎么会缠着你的？那这事慢再说吧，我送你回去啊。你为什么站在那边不要上车？你还有力气走回去啊？谁说我没有力气？走给你看。有车都不要坐，来什么臭架子？姨婆随便叫一声，然后就整个人扑过去。我要过去帮忙，还骂我多管闲事。他为什么这样对我？我跑到差点断气，难道他一点感觉都没有吗？如果换成是我被那个小王八蛋泼了一脸的水，他会骂那个洗衣婆好管闲事吗？肯定不会了。哎，为什么他要这样恨我？难道我这个亲生妈妈真的那么令人讨厌吗？有时候啊，你还真的讨人厌。你来做什么？来陪你啦。
这样你赔。人家不好咩？走开了，你不走我走啊！哎呦，你千万不要走啊！你看你这个样子，你一回去人家就知道你心里有事啦。我有什么事啊？你不知道你现在像什么？要不要我拿镜子给你照一照？唉，其实说真的，思婷恨你是必然的，你给她恨你是应该的。你放什么狗屁啊你！先不要骂人，你听我分析，说到头来都是你不好。你最好给我解释清楚，你刚才说什么？思婷恨我是应该，你给我解释清楚，不然的话把你丢下去。我说，哎呀，你相不相信因果报应这回事？佛都说嘛，有因必有果。那俗语也说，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。所谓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。不是不报，只是时辰未到。今世不报，来世会报。来世不报呢，哼哼，你也跑不掉。爆你的头啊！爆！我看啊，先爆的应该是你呀！你这个人诡计多端，整天害人吗？我哪里有害人？所谓商场如战场嘛，我是为我的生死而战，这叫竞争，不叫害，所以没有报应的。什么没有报应啊？我看啊，报应已经降落在你身上了。是咩？为什么我没有感觉到？要不然你为什么会男不男女不女，整个死爱贱的样子？哈！不是吗？不是吗？啊什么？啊？你没有看我在改咩？那佛说不恶口啊！你不要以为骂了我，你心里痛快。其实你已经种了不好的因，小心不好的果，小心有报应啊！什么报应啊？啊！牙痛咯，嘴巴生疮咯你。放屁呀你！小心啊，骂人也会有报应的。那我打人呢？啊！你打我是我的报应咯，我相信报应的啊。我也相信啊，这世界上是有报应的。20年前我种下的因，现在终于结出果来了，只不过那是苦果，那也怨不得人啊，那是我自己做的孽。当年狠心把思婷丢掉，这些年来就躲在一边默默的关心她，她当然恨我啦。哎，你会这样想就好咯。他恨你，你就认了吧。不会知道，你不会知道那种刺心的痛啊！我知道，你忍一忍。那他恨你一分，就表示你欠他的少一分吗？等你把债还清了之后，就天下太平喽。到时候母女团聚，就会有一个皆大欢喜的大结局。谁知道什么时候才会有这样的大结局啊？哎呦，你以为你们两个是在演什么几千集的缠脚不连续剧啊？那我告诉你，只要你发挥你的爱心，大结局就在眼前。你要让他感受到你真诚的爱。所谓真爱无敌，爱可以感动一切，爱可以让你付出，爱可以让你牺牲，爱可以让人感动，爱。你爱到我全身发冷，我得喝杯热水啊！喂。不过你说的这些肉麻话也蛮中听的。我还有嘞。够了，够了！只要我知道你要说什么就行了啊！你说我们要用爱来化解恨吗？对吗？ That's right， 我现在就是要用爱来化解我们之间的恨。喂，那你也要爱回我吗？小婉，小婉，我相信爱的力量。是晶晶，八姑，晶晶啊，阿明说他不要再看医生了，叫你回去呀。八姑，你叫他再去几次了？如果真的没有效，就不要去喽。阿明说浪费钱呐。钱我给了。八姑，阿明哥。
我知道你现在很有钱，可是我们不需要用你的钱。你嫌钱多的话，把它丢进海里啊，笨！哎呀，你不要这样讲晶晶嘛。妈，她现在是在向我们炫耀啊！谁不知道她就嫁给一个有钱少爷了？我们不需要她来同情了，她有钱关我们屁事啊！我们又不是穷到去做乞丐，就算做了乞丐啊，也不用她给我们一分钱。我都没这样想，你为什么冤枉我？我冤枉你？你以为我不懂你这种人吗？你对我们好啊，只是想让全世界的人都知道你很善良，你是大好人。最好啊是有人通知报馆电视台，让你出名。好了，不用讲了。哎呦，你是不是要我现在就打电话给他们，叫他们来采访你，让你出名啊？你怎么这样冤枉我？谁说我要出名的？我没有。你不要我来，我就不来了，以后都不来了。八姑，我把菜放在外面，你记得出来拿，要不然野猫会把鱼咬走的。我走了。你呀，你这样骂晶晶，你这样要死我了哈！晶晶这么好，你这样骂她啊，要死我了！什么事啊 Richard 在开会。 Don't tell me all these things. I'm not interested to help them. 什么事？那个人以前是 Richard 很好的朋友，不过后来出卖了他。那他现在想做什么？ I mean, come on, Richard. A merger would be good for both companies. Don't act so instinctively. Merger? Why don't you say it and take over? Richard won't let you have your way. Angel, I thought you'd left Richard already. I don't think it's necessary for us to continue this conversation. Eh, 你什么时候到的？刚刚。好极了，我们出去玩吧。你还有心情？这可不是世界末日。小心啊！我看你留下来办事吧，我带安迪昂哥出去就行了。没关系的，来，走吧。 Richard， 一起去吧。晶晶啊，这是什么庙？我也不知道了。小心啊！你看好漂亮啊！这就是天福宫，也叫做天后宫，已经有100年的历史了。以前南来的中国移民在附近的海港上岸，他们就是在沿海的地方建了这间庙。哦，原来这就是天福宫啊！我记得小时候妈妈常常带我来拜天后娘娘的。可是我记得这间庙很旧的，怎么会变得那么漂亮啊？你很久没来了吧？我很耍姑的。说姑是什么？耍姑啊，耍姑就是什么都不懂的意思了。安迪昂哥，我们进去拜拜吧。我爸妈是教徒。哦，sorry，没关系，你去拜吧，我们四处看一看。哦。天后娘娘，我求你保佑小新，保佑他事业顺利，不要给人出卖，保佑小新的爸爸妈妈还有Angel平平安安，保佑阿明哥和他妈妈。我也求娘娘保佑大姐身体健康，二姐找到工作，和姐夫夫妻恩爱，保佑三姐早日回家团圆，柔柔找到好的对象，小弟升职加薪。还有保佑小慧生个白白胖胖的乖 baby。
晶晶求你保佑所有的人，就是忘了她自己。求你保佑她永远健康快乐。小心啊！好了好了，快走吧，怎么了？不要给你爸爸妈妈看到，为什么？他们会生气的。他们是教徒，可是我不是，我没有任何宗教信仰。不过我尊重每一个宗教，就好像我爸妈一样。你看，他们看得多投入。吓死我了！我还以为他们会生气。你看我有多傻姑。你怎么老是说自己耍孤呢？可是我真的很笨的。那以后再也不准你说自己笨了。你只是少接触外面的世界，只要你出去多走动，多看看这个世界，你一定会跟大家一样的。那倒不一定啊。为什么？我以前读书的时候，老师常常跟我说：“晶晶啊，只要你努力，你一定会有好成绩的。”可是无论我怎么努力，我每次的测验还是不及格。你不相信啊？是真的。我在巴士上读书，吃饭的时候也读，连上厕所的时候也读了。你已经告诉过我了。是吗？你看，我告诉过你什么，我都不记得了。这个脑袋是不是很没有用？难怪大姐每次都跟我说，你呀，头脑是死的，读书读到死也没有用。所以后来我就跟她出来卖饭了。你不相信啊？我真的比别人笨，真的是死脑筋的。我不是告诉过你吗？做人要对自己有信心。如果你认为你自己能做得到，没有什么事能难倒你的。你老是说自己笨，那你一辈子都不会聪明起来的。对不起。没关系啦，你说的对啊，为什么要跟我说对不起？好了。John 的电话。John？ 快听啊。他不是对我的计划没兴趣吗？他可能改变主意了呢，快听吧。Hello, John。那通电话很重要啊。记得前天我们在酒店见到的那个老外吗？Rich 希望能吸引他参与投资一个新计划，可是对方没有什么兴趣。那怎么办？难怪小新这几天好像很烦。这一行的竞争很激烈，公司的股票大起大落，一有不利的消息传出去，一夜之间公司就可能损失几亿元的票面价值。你听得懂吗？股票我懂，我姐夫以前也炒股票，可是炒输了很多钱，害到他最惨的好像是什么马股啊！哎呀，不知道了。Angel 啊，小新的公司会不会有事？他不会这么容易被击败的，商场充满了变数，不到最后，不知道会是谁赢或是谁输。那么可怕啊？OK，Thank you。Angel， 我们成功了。真的吗？那恭喜你了。Well， 现在你就不用看 Russell 那个家伙的脸色了。谢谢你。谢我什么John 说他上机前，你花了2个小时来说服他。因为除了你之外，我是最了解这个计划的人。老实说，我一点把握都没有。可是我告诉自己，一定要说服他。想不到真的办到了。原来小新也是这样跟他说的。这里英文叫 Chinatown， 为什么中文是牛车水呢？牛车水就是牛车水了，大家都这么叫的。这里以前是华人住的地方，因为用牛车运水进来卖，所以叫做牛车水。哇 ，Angel 你好厉害啊，好像每个地方你都知道的。没有啦，看旅游手册介绍的嘛。这里附近有一间原貌馆，讲当年牛车水的生活，很值得看。应该就在前面。我们去看看。好啊。好。Angel 啊，我觉得你很聪明啊。我是新加坡人，牛车水为什么叫牛车水，我都不知道，真不好意思。其实没什么的，我习惯了每到一个地方之前都要读一些资料，了解地方风俗，这样子讲起生意来比较容易成功。那你一定帮了小新很多忙，为什么要离开他的公司？
小新那么需要你，你就回去帮他喽。你怎么知道他需要我？要不是因为你，那个叫什么 John 的就不会回来跟他合作，对吗？你认识小新很久了吗？我们在大学就认识了。那你一定很了解他。那倒不一定，只是快要跟他结婚了，最了解他的人应该是你吧？不，我对小新，哎呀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说。总之，我觉得现在小新和以前的小新已经不一样了。那当然，那时候他失去了记忆，很多事情都记不了了。对了，就像他公司的事，我一点也不了解。其实那是你不能了解的。对不起，我的意思是说，你根本不熟悉他的工作，根本不用觉得过意不去。我知道啦，就算我学100年，也学不会的。Angel， 我问你一个问题，可是不要生气哦。你问吧。你和小新本来是不是要结婚了？你怎么这么问？是 Richard 跟你讲的吗？不是，是那天在酒店，我听到那个叫 John 的问你们什么时候结婚。我的英语虽然很差，可是这一句话我还是听得懂。那是以前的事了，你放心，我们现在一点关系都没有了。是不是因为我小新才跟你？那你就要去问 Richard 了。不过其实你不用那么在意的，现在男女在一起，离离合合是很平常的事情，没有感觉就分啦，没有什么大不了的。没有情人做，也可以做朋友啊。以后小新会不会也对我没有感觉？啊？没事。Uncle Auntie， 原貌馆就在前面了。哦，你不走。怎么了？没事啊。怎么？我们后天就要走了，所以今天晚上跟你家人吃饭的时候，我想跟你大姐谈一下我们的婚事。啊，明天我陪你去买衣服好不好？不用了，大姐买了很多衣服给我。那有没有买冬装啊？大姐说现在不是冬季，不用买呀。美国不是冬天，但是澳洲是啊。澳洲的冬天虽然不是很冷，但是还是要带点冬装去比较好。明天我带你去买吧。不用了，你那么忙，我自己去好了，不用麻烦你。你为什么突然间对我那么客气呢？会吗？不会啦，我只是觉得你的工作比较重要嘛。对我来说，你也一样重要。我小时候跟我父亲到香港的时候，住的地方跟这里很像。这不奇怪啊，牛车水住的多数是广东人，跟香港一样。以前的人啊，生活真的很苦。是了是了，我以前看过一部戏叫《出路》，讲以前的人从中国来到新加坡工作，他们很惨的，就好像一大堆苦力在那么小的一间房间挤啊，他们赚的钱又少，又抽鸦片，死了都不能回去，真的很惨的。以前的人呢，离乡背景真的很不容易，逼不得已才往外跑，不像现在的人，一窝蜂在搞移民。就是啊。其实像新加坡这么好的地方，多难得啊！为什么还有那么多人想移民呢？移民日子也不好过啊！啊，来，我们到上面看看吧。
在想吗？没有啊，是不是刚才被我妈那番话吓到了？一点点啦。我的英语那么烂，去美国、澳洲这种地方怎么办？你的英语再烂，至少你还懂得 ABC 到 XYZ 吧？当然会啦，没烂到那种地步啦。那你知不知道，有很多人去美国的时候，连 ABC 都不懂，可是1、2年后呢，他们的英语讲得跟美国人一模一样。真的啊？当然是真的，有些人还读书拿了学位呢。哇！最重要的就是，只要你认为自己能做得到，就没有什么做不到的，对不对？对了，只要对自己有信心，你一定会成功的。嗯。很漂亮哦。嗯，裁剪不错。嗯。安迪要进去看吗？好。嗯。哇，这料子看起来挺舒服的。安迪，你喜欢我送给你咯？哎呦，那怎么好意思啊？不会啦，你和 uncle 送给我那么贵的项链，我都不知道要买什么送给你。老板娘，这个多少钱？啊，128块。128块，那么贵啊？这是真丝的，所以价钱会高一点。太贵了，便宜一点啦。晶晶，不要买了。安迪呀，这里呀要讲价的。老板娘啊，算100块可以吗？不行啦，128真的是最便宜的了。可是刚才我们在那边看到更便宜的，减一点点啦。小姐啊，可以减的话我就减给你了，这价钱真的是最低的了。这样啊。做人要对自己有信心。如果你认为你自己能做得到，没有什么事能难倒你的。老板娘啊，你就意思减一点点啦，要不然我们就不买了。减8块，120块可以吗？这我真的没得赚呢。那就减1块钱呢，连1块都不减，那我们就不买了。对对对，我们就不买了啊。安迪啊，哎，小姐，好吧，就减1块钱给你们吧。成功了。小心，小心啊！成功了！什么事那么开心呢？我买了一件衣服给安迪，看，我跟那个老板娘讲价，可是她一直不肯跟我减，可是我告诉自己一定可以做得到的，结果她真的减了1块钱给我。哦，是吗？嗯，你看漂不漂亮？挺好的。安迪，我买了一件丝绸睡袍给你。是吗？晶晶刚刚也买了一件给我，你看。是吗？哎，那么巧，我们买的是一样的款式。对啊，一模一样啊。Angel，你买多少钱？108。那不是比我的更便宜？Angel，你很会讲价哈。我没讲价啊。哈，没讲价还那么便宜啊？那个人一定是看我笨要吃我。对不起啊，我又说自己笨了。好吃的，改天我带你们来吃。还有啊，后面那条街呢都是卖纪念品的，游客来的时候一定会来买东西。怎么了？在想什么？在我失去记忆的时候，我曾经来过这里。啊？那时候踩着一辆破烂的脚车四处乱闯。有一次来了这里，那边楼上有很多很好喝的糖水。有很多美丽的记忆。是。记忆是美丽的，可是来到现场，不知道为什么，那种感觉一直找不回来。其实这一点都不奇怪。有人说，要是你曾经去了一个很美丽的地方旅行，最好是不要去第2次，因为你很有可能找不回第1次的感觉。是，有很多东西跟记忆里的都不一样。小心啊，我们上去喝糖水好吗？你记得吗？那盘很好喝的糖水。我还记得。那我上去占位置，你带安迪上去好了。好。安
迪昂哥，你们慢慢走，我先上去了。好。这女孩子的心地很好，可是头脑好像有点不灵活。那有什么关系？我觉得反而这是她可爱的地方。我也很喜欢她，可是她和 Richard 在一起就……这是年轻人的事，你说不要管这么多，最重要的是 Richard 喜欢她。话虽然是那么说，可是我总觉得他们的距离很大。做朋友没有关系，但是要长久在一起，可不是件容易的事。晶晶要迁就他，他也要迁就晶晶，那多辛苦。好了，他在后面。我就是故意说给 Richard 听的，当面说嘛，就不尊重他的选择，他一定不高兴。不说出来，心里又觉得怪怪的。我不是不喜欢晶晶，反正我觉得他们在一起就会有问题。小心着你！在那边。哎，安迪，这个位置是我的，你怎么可以坐呢？我在桌上放了tissue paper做记号的。这位置是你的，你又不坐，我坐了你又呱呱叫，你是不是找找麻烦啊？安迪，你不可以这样不讲道理的。我怎么不讲道理？跟你这种人讲什么道理？哎，算了，我们到别的地方找位子。不要，这里凉爽。安迪昂哥怕热，这里有风。我们到别的地方。不要，别的地方的糖水不好喝了。啊，晶晶，没关系，今天不喝，改天还可以喝，我们改天再来吧。不，只要跟自己说做得到，就一定做得到。喂，你瞎了眼睛啦！你不要乱骂人哦，这个桌子是我煎炸好的，你听到没有？安迪，你们也坐啊，英珍，坐啊，坐啊。哼，没见过这么霸道的人。明明是你霸道还讲人，看是你凶还是我凶？小心做啊！小心教我的真有用哎！只要告诉自己做得到，就没有什么事难得倒你的。这句话不是叫你这么用的。我去买糖水。我去洗手间。你哭什么？你那么笨，难怪小新会生气。你还好意思哭？嗨，天气热，我洗把脸。哦。外面的厕所是这样的，我帮你弄干净。我帮你抽一抽水啊，擦干净就好了。我帮你铺纸。算了算了，我不上了。哎，不可以啊，不可以忍的。我帮你铺纸很快的啊。晶晶，我自己来。哎呀，没关系了，我天天都在店里洗厕所，都已经习惯了。好了，干净了，没事了，抹一抹就不脏了。里面没纸，你用这个吧。谢谢你。没什么，没什么。你哭啊？我的眼睛是不是很红？惨了，我不想让小新看到我这个样子，他一定觉得我很没有用，一点小事就哭。你为什么要那么在意他的感受？你是你自己。我帮你补补妆，就看不出来了。谢谢。
老实说，以前我真的很不喜欢你这个人。为什么？我做错了什么事？你没有做错什么事情，只是以前我一直以为你这个人真的很会讨好别人。不过经过这几天的相处，我觉得你这个人真的很真，而且也很会关怀别人。最重要的是，你每一个关怀都是发自内心的。现在我才知道 Richard 为什么那么珍惜你。为什么？因为在 Richard 的生活环境里，没有一个人是可以信任的，即使是最好的朋友，甚至是亲密的伴侣，也不一定可以信任。是吗？连你也是吗？当然包括我。在 Richard 的公司遇到困难的时候，我离开了他。不过他还给了我一大笔钱，换之是你，你会拿他的钱吗？当然不会了。我就知道你会这样子做。你曾经拒绝了他的100万，对吗？对啊，我也不知道他给我那么多钱做什么，他也没有欠我什么啊。我相信你也不会拿他的钱的，对吗？不，我拿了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感情跟金钱一样，都会贬值的。不过金钱比感情容易掌握，只要你善于处理，它就会一直不断的增值，让你的未来有所保障。我还是不明白。我想我要说的是，维系一段感情不是那么容易的，希望你会好好把握。这个我知道，我已经尽量想做好了，不让小新觉得我笨，觉得我老是被人欺负。小新教我，做人要有自信，只要告诉自己能够做到，就一定能够做到。我也希望自己能够变聪明一点啊，可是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做才好。其实你做回自己就可以了。Richard 喜欢的是他在失去记忆的时候遇到的你，你根本不需要做出任何的改变。可是他已经不是以前的那个小新了。喂，媳婆，你整个下午跑到哪里去？我打了几百次电话给你都找不到你。我去我弟弟的脚底按摩店按摩。哦，你很会享受，我还跑去按摩啊？享受你的头啊！我跑了几条街，还要扶你这只女金刚上楼梯。我回到店啊，一蹲下去就站不起来了，所以赶快打电话给阿豪，叫他载我去按摩。现在我的腰啊，像断了一样啊！哎呦，你这么这样没有用的啊！我比你胖哦，跑了几条街，一点事都没有。你当然没有事啦，你把体重全部压在我身上吗？你这个人呢，真的是不要脸哎！你有的赖就赖的哈。喂，你是不是存心想打电话来跟我吵架啊？没有啦，没有啦，我吃饱饭那么空闲咩？思婷怎么样了？你明知道我心急吗？为什么不打个电话来跟我交代一下？交代？我为什么要跟你交代啊？因为我是她妈妈吗？喂，你不要跟我大喊大叫啊！我从来没有叫她不认你做妈妈。你没有把心放在我身上的。我怎么知道你在我背后说了多少坏话？我懒得跟你这种人讲话。喂，你还没有回答我问题嘞。思婷到底怎么样了？他们不是已经解约了吗？为什么那个小王八蛋会来找他的啊？思婷说约是解了，只是那个男人耍赖，说思婷还欠他几千块没还清。那你有没有叫他报警？思婷说他自己会解决，叫我不要担心。哎呀，他这样说你就相信？你的头脑是不是长在屁股上的？喂，骂够了没有啊？这个女人啊，疑神疑鬼，粗粗鲁鲁的，一个女人家整天屁股挂在嘴巴上，很好听咩？像你这么一个没有修养的女人，谁受得了你？怪不得思婷啊，看到你都讨厌呢。我没有文化，我没有修养咩？哎，我都说了，那死肥婆啊，怕思婷看不起他了。哎，你用这招啊，肯定招架不住的。那个女金刚啊，给我说到连声音都没有。幸亏啊，我比她多读2年书，随随便便呢也有张 O level 的文凭。哎呀，他没办法跟你比的。哎，光看外表的话，你就比他有气质多了。哎呦，是咩？哎，你的嘴巴真的很甜啊！看你这么好啊，我今晚呢就亲自下厨给你煮你最喜欢的酸甜排骨。啊，真的吗？哎，好嘞！自从我死八婆来之后啊，我们真的每天晚上不能吃一顿好饭呢，活该他被抓。啊，我们现在有机会吃口安乐饭了。嗯，那你帮我看店，我马上回去煮啊。煮多点了，煮多点了。嗯。
火叔，哇，干嘛你又回来？我出院就可以回来了吗？有什么奇怪的？是啊，大惊小怪。哎，九一啊，你的身体没事了吧？没事了啦，我还可以打鹰爪功呢。那你为什么不要告诉警察是谁打你的呢？我不能说，不然妈咪会生我的气，她就丢下我不理我的。哎呀，看就知道她不是第一次被那个男人打的啦。那个女人啊，活该被警。哎呀！啊，火叔，刚才你说我妈咪被警察怎么了？给警察问话，哈哈。哎，他妈妈怎么会把那个男的供出来？看到自己的女儿给人家打到遍体鳞伤，死都护着那个男的。你呀，有这种妈妈，真的是你的三生不幸啊！像这种妈妈，不要也罢啦。你不要这样说我妈妈。哎呀，我有说错吗？你知不知道你妈给我多少麻烦了啊？我妈妈说是你自己找上门来的，不能怪她。你再说我妈妈，我就用我的鹰爪功来对付你。喂，你这什么小孩啊？哈，你看，我在帮你打抱不平呢，你对我那么凶。不骂我妈妈，我就对你不凶。喂，好了，不要离间人家母女。九一啊，你口渴吗？口渴的话，到后面去拿冰水喝啊。哇。干嘛？对，他知不知道他母亲被警察抓去啊？我怎么敢告诉他？那你怎么把他带回来？好了嘛，有什么办法？我去医院看他，那个护士说他可以出院了，我就把他接回来喽。你这样就把他接回来呀？要不然怎么样？他妈妈给警察抓了，不可能去接他的嘛，对不对？哎呀，有什么好担心的？没人接他出院是吗？啊，医院还把他送到警察局去的。是啊，你真的很笨呢。哎呀，我当时没有想到那么多，最多等一下我送他去喽。哎，不可以，你送他回去啊，警察会问东问西的，很麻烦的。这样啊？哎，这样啊，你干脆带到警察局外面，人丢掉，人走掉。我偶尔也做白日梦，有时候感觉还不错。心情好起来，什么东西？当心情不好的时候就会变颜色。虽然我的样子不算出色，但会做好自己角色。拼命也要追求美好前途，世界上没什么不可能。说做就做，不要错过，不怕永远不能解决问题。希望就做。